大家好，欢迎来到咱们频道啊。7月2号，国务院自然资源部发布了关于日非宣布启动双边海域划界法律评论这么一篇文章。这应该是什么？应该是中国官方确认啊，日本和菲律宾啊这个东海闹剧啊，不是东海闹剧，台湾以东海域划界这个闹剧背后可能有美国的这个插手啊。这个核心内容就是3点，就是关于日非啊准备划界啊这个区域跟中国主张的专属经济区大陆架面积重叠，因此日非绕过中国私下划界的行为是非法且无效的。第2点就是日非两国应该停止私下谈判啊，积极与中国展开协商。第3点就坚决反对日非与台当局啊进行所谓的划界谈判，否则啊对一中原则的严重挑衅了。严重挑衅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中国会打击啊。也就是说，自然资源部这篇文章言下之意就是反对他们私下谈啊，更反对与台当局谈。要谈你找中国政府来谈啊。在我看来呢，就是这个中国等于是在做这个最后底线，就是画红线啊，我的底线啊，你如果越过中国谈，那我就对你动手了啊。首先是对于反对日非私下划界的态度明确了啊，维护中方在台岛以东海域的合法权益。还有就是大陆分别要直接跟日本和菲律宾进行海上谈判，打击台独势力啊，台独没有谈判资格，就等于是我跟你谈，就等于逼着你承认台以东是归我中国，我中华人民共和国嘛，还有台湾是中国一部分，对吧？你只要跟我谈，你等于是啊变相承认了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一部分。啊，所以他们肯定不愿意谈，咱们可以100%确定啊，日本、菲律宾不愿跟中华人民共和国谈。中方在利用日非主动送上门机会，逼着你要跟我谈，对吧？啊，那这是千载难逢机会啊！就不仅解决日非海上划界问题，更关键是我趁机不是打击台独了吗？你日本、菲律宾只要跟中国大陆谈，那就跟台湾不谈了，强化台岛以东海域的治权，这是真正目的。你谈不谈？你不谈也得谈，中国就逼着他跟我谈，他要不谈怎么办？那就施压嘛。那意味着这个台当局啊又一次变成弃子了，所以这等于日本和菲律宾给台湾上了个眼药，穿了个小鞋，是吧？啊，大家知道，不仅日非擅自划界谈判的时候抛弃了他们啊，连这个后续要跟中国大陆谈的时候也要抛弃他们了，这是2次打击啊！就是台当局现在没有任何存在感，有趣吧？啊，关于这个启动啊。这国土资源部发布关于这个叫日非宣布启动双边海域划界法律评论，警告说呢，相关国家应充分评估参与此类行动或承认其合法性的法律后果，不介入、不支持、不承认日非非法划界进程。这里边相关国家指的可能就是美国啊，或者说指的就是那个背后的操纵者美国啊，这个背后的是内鬼呢。幕后的内鬼就是美国啊，而且应该是告诉美国不要支持划界。原因在于一岛链原本就是由美国单独打造，而且用来围堵中国的啊，这个美国绝对是老大。而日本、菲律宾在台岛以东擅自划界，企图以台岛以东海域变成日非专属经济区，以此来阻止中国海军进入这个区域，最终目的实际为实现一岛链以东海域啊，叫台岛以东海域啊和一岛链无缝对接。这一岛链最大的 bug 不就是台湾岛吗？台湾岛啊，一旦被中国突破，一岛链就没了嘛。那很显然，他要把这个一岛链给补上啊，台湾这个缝给补上，就全面合拢嘛。那意味着美国是日非这次启动海上划界谈判的战略受益方，因此呢，他有动机来这样做。还有就是我曾经跟大家谈过啊，就是这我们是这美日。非这次所谓的启动谈判就是为了跟中国大陆争这个台岛以东这个海域的控制权啊，实际就是在试探中国啊，就是我用菲律宾和日本去刺激中国啊，你看你的反应，试探你的底线。就假如中国大陆控制这片区域的话，一旦台有事啊，中国可以阻止美日外部干涉啊，增援这个台军。假如日非控制这个水域啊，就可以阻止解放军啊从这片海域对台湾进行背后包夹。这个角度看呢，这次划界实际美方是受益方啊，就是他有动机。这次划界谈判，日非跳到前台实现木偶，背后是美国。
赖清德呢不仅不反对，而且表示理解。什么意思？就是美国早就已经是对台湾施压了你只能忍着。就是出卖中国利益的时候你看把中国的这个祖产给卖了，台湾人现在就是买办阶级就是要么就是美国人买办，要是日本人买办，不管是哪个买办他都现在变成。另外给大家提一个这个有趣的这个日本人现在因为没有稀土正在疯狂的拆空调，没听错从废旧的家电空调里边要提取这个稀土日本都困到这份上大家可以想想这还要搞军工呢另外呢，大陆从6月30日起已经是开始琼台正式按下停止键不再对台湾地区146项商品实行埃克法的关税减免了这等于是又一击中拳干脆利落。就是整个一岛链大家看整个一岛链中国不像以前开始跟你什么称兄道弟了，现在开始什么动真格琼台某些人的痛处已经被戳到了说到底这不是仅是经济仗了更是政治仗这个核心逻辑就一条打击那些端起饭碗吃饭然后呢放下饭碗骂娘的行径，精准收紧军民两用物项对日本对菲律宾对台湾一贯我们都是要坚决打击的琼台嘛也就把一岛链全部变穷让美国人收割加上中国挤压一岛链还有活路吗聪明人赶快离开一岛链就是我们是给那些认同自己是中国人的人给他们留碗饭但是把这个刀呢一定要架在这些不认同自己中国人头上破坏中国统一的这帮人头上长期以来呢，大陆秉持两岸一家亲的理念在经贸上单向让利累计减免关税数百亿美元这个本身是照顾台胞的惠及基层民意的民生的，结果换来就是民进党当局呢变本加厉对抗他们一边靠着中国大陆市场挣钱，巨额贸易顺差一边呢把赚来的钱拿去买美国军火就享受关税红利一边又对大陆2000多项产品严苛的搞贸易壁垒，这种既要又要是耍无赖早就突破底线了。那大陆方面呢单方面让利时代现在看必须画上句号了。这次精准的取消呢是和这个对日制裁是我觉得是一体的后续还要对菲律宾就是140因为菲律宾它没有制造业所以对他来说其实很简单对菲律宾中国是很简单，我们一直在援助他，我停了援助就可以了。146项商品其实刀都切在他要害石化、纺织、机械、汽零件就是我大陆对你台湾对你日本限制那我当然也要对台湾限制，因为你台湾和日本之间关系大陆知道都是台湾的传统产业当家的产品全部给你加给你下架，被移出优惠名单这些行业支撑台湾地区的最广大的基层就业了琼台什么时候开始咱们早就讲了，毛利本来就微薄关税恢复那么成本就飙升，订单就会流失，那么对民进党当局来说吃大陆饭砸大陆碗的时代正式结束了政治上你挑衅要付出经济代价，这个经济代价现在就是同时也要配合大陆的这个军民两用物项精准收紧就是刚才讲对日本，如果从源头上卡死台独势力的话，对吧？台独势力一直是要资助日本那就以武谋独的幻想，当没有武器的时候是不是就变成幻想了就是我们对准的永远是这个台独就是广大台湾同胞一定要明白，对准是台独岛内的分裂分子换句话说呢，这个我们不是对准广大台湾同胞台湾岛上有认同中国人的对吧？我去很多次台北嘛台湾岛内很多认同是中国人的我在台北坐那个叫什么地铁也好，坐那个公交车也好，我说话就是讲普通话，人一看这么标准，他就知道我是大陆人真的一看就是一听说话就这么标准，就是大陆人所以他们很客气的所以咱们知道台湾很多人对于大陆人是怎么说呢，有感情的，所以咱们不要把所有台湾人都当做那帮台独这一点咱们要划清界限那帮台独我也见过台独大都是什么？台独大都是台湾的既得利益集团你自己看那帮搞台独的不都是在台湾老百姓头上作威作福那帮人吗？他们要巩固自己利益，所以他一定要搞台独
咱们把它分开啊，分开啊。所以现在琼台嘛，琼台啊，其实可以通过我觉得可以通过这个手段啊，就是打击日本。最关键的不是台湾啊，就是中国大陆一定要明白啊，就是所有人民一定要明白，琉球才是那个关键啊。琉球的问题是中美的问题啊，台湾只是一个侧翼问题啊。琉球是我讲那句话，琉球是脊梁啊，朝鲜半岛和台湾是两翼啊，解决脊梁才是根本。你收复台湾，你这个朝鲜半岛问题不解决，台湾问题不解决，根本原因在哪儿？根本在琉球问题没解决。琉球怎么解决？琉球问题就要跟日本算账，跟美国人算总账，就是琉球问题才是关键。琉球问题怎么解决？就要等待美国他的势力衰弱以后撤出亚洲。